说因为这个在登打之后出现的差额，监察院需要我们来相关补证，那他就擅自调解。好，他自己亲口说出他擅自调节了这些差额，也就是说这900多万都是他凭空捏造出来的。他当场说出来，现场所有人都听到了，一个专业的会计师竟然漏报误登，然后呢擅自调节差额，这也是我们始料未及的。所以他说他公亲辨事主，因为他就是真正的事主。我先还原一下查账的过程。在第一时间你要跟石乐发声明之后，我们非常紧张的要跟端木镇会计师了解说到底有没有这900多万的凭证。我想这也是大家现在非常想知道那900多万到底在哪里。好了，我们当然跟大家一样着急，在第一时间就致电给会计师。后来我们得到的答案是，一开始说是他做账错误，有瑕疵，但是呢越听越奇怪，因此我们就全面清查。那在全面清查的当天，其实有非常多人，而端木镇会计师他带着他的助理就坐在旁边，一边纳凉一边说风凉话。那我们真正在查账的人才发现原来有这么多的错误，所谓的错误就是我们昨天记者会上面所说的错误，包含的是我们查到了有明明有500万的发票，但是他却没有登载在现在的这个政治现金申报站上面。而明明呢这个发票里面写的是400万，结果他却登350万，我们非常不能理解。然后在这个时候他完全没有做出任何的解释，他也没有做出任何的说明。那我们再问他说到底为什么会出现这些差额，他后来跟我们讲怎么说。他说因为这个在登打之后出现的差额，监察院需要我们来相关补证，那他就擅自调节。好，他自己亲口说出他擅自调节了这些差额，也就是说这900多万都是他凭空捏造出来的。我这边讲是负责任，因为我们有凭有据，他当场说出来，现场所有人都听到了，而且我们是有证据的。现在正在进行第二阶段的清查，也就是从10万开始往上清查，到底有没有真正有支出、有收据、有凭证，但是却被会计师因为他们的粗心、因为他们的便宜行事，所以误报、漏报上去检察院，这个就是事情的真相。对，刚刚提到900多万，这个是确实是有，而且有单据的。这个900多万，大家应该要跳出这个思考，就是他是在众多的差额里面被会计师灌到了这个厂商当中，所以它其实是其他笔的款项，那这些款项其实是有支出有凭证的，钱没有漏到任何人的口袋里。所以我们也有看到部分的国民党议员乱讲话，说钱进到了幕僚的口袋，这个我们会保留法律追诉权。然后呢针对这个会计师，我们也不排除会有后续的法律行动。